代超级网红在丹麦抓小龙虾，直接干爆桶，蒜香和麻辣口味彻底给香迷糊了，是一种什么体验？小龙虾等着我们抓，向快乐出发，加油！控制不住了，上吧，赶紧的吧！哎呦，这！哎呀！跑了！要跑了！要跑！你那玩意儿不好使，保罗，我跟你说，你这玩意儿真不好使。你都没有我手快，大哥！你说你搁这儿。赶紧换个家伙试，不然一个都整不到了。保罗，你正前方，往前走2米的位置。哎呀，万万没想到这玩意儿连钓竿都不需要用啊！这也太容易了，是不是跟那个拿筷子夹饭一样？是啊，怎么样？踩着你俩的这个漏网之鱼，还捡了这么多呢？真的是犯了成灾呀！赶紧的！妈，我感觉咱基本上肯定要爆桶了，老有自信了，现在火眼金睛啊！真美的，那里俩，我的天哪，看见没？有俩。你这抓虾技术真有点炸虾，太多了，大哥，快抓吧！这太大了，这个。两个。你抓那个，我抓这个。这是捅了个龙虾窝呀！我去。我这个老大了，我这个简直巨大，我的天哪！我这个太大了。到我开始表演了啊！对，厉害的，跟夹菜一样。天哪，感觉这水草下面老多了，你们看。哎，不错嘛。哇，你现在可以了呀，越来越熟练了呀。爆桶了，我的天哪，看拿不动了都。哎呀，好沉呐！这还有俩呢，别踩了。我的天哪！天哪，这也太多了吧！一个子全大个。这叫奥斯塔北欧小龙虾，收获满满，撤退。现在已经处理完了啊，把虾线扯掉，非常的干净。我的天哪，根本吃不完。这里还有一水槽子，这里还有这么多，这超级大的碗。化身搭讪老弟是吧？搭讪老铁。可以。起锅，点火，烧油，下龙虾。先把龙虾炸一下。这个头真的好大，太香了！我开始炒龙虾了啊！蒜蓉的必须不能少啊！虾之大，一锅装不下呀。太多了，盖上锅盖，焖5分钟啊，最后再加点蒜蓉啊。哎呦，香啊！蒜蓉小龙虾出炉，开始我做了麻辣的那个叫紫苏口味的，调料包加进来，让每一个龙虾裹满这个料汁儿，盖上锅盖5分钟。现在放入我们的秘制小料汁儿，就是一个紫苏酱。出锅把这个酱放进去，你知道吧？这个酱老上头了，没吃过的一定要试一下。出锅，这一盆也放不下呀，这最大的号盆了。哇！哎呀，来了！龙虾自由，只有龙虾，一点配菜都没有，全部是龙虾。造！巨大的这给你来，妈妈看。你看这个，你把它提了起来看看，有没有你脸大？这个老大的紫苏麻辣味儿，我天哪，这是我一个新尝试。嘎嘎一嘎子，香迷糊了。是真爱吃。香迷糊了没？香的不会说话了。对，说都不会话了，我这一个小山在吃龙虾是什么感觉？太舒服了。先嗦一口汤汁，这蒜蓉汤里的拿起来嗦了我，简直了，你的最爱。简直了，真的起飞。我得赶紧吃了，不吃快没了。我也可以造一个，这是我的紫苏麻辣啊！看这个肉汁了没？特别弹。这个虾头。我给大家来个狠的哈！当！我的天哪！这一口下去，你敢想象有多么爽吗？真的香迷糊了，太顶了，真的。太绝了呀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最后一个干掉了，实在是没吃够，吃这么多还是没吃够。